这个坑一定要注意，也许您提前测了甲醛，它也没超标啊，就放松警惕了。搬进去天冷就门窗紧闭的开空调，但您可能不知道啊，这温度一上来，甲醛可能就会成倍释放。那夏天也一样啊，没人会开着窗户开空调吧？而且甲醛的释放周期呢，以年计，这还是个持久战。所以有没有一开机就自动除醛的空调呢？还真有。海尔新推出的劲爽除甲醛空调，采用了 Nano AMC 技术，它能有效滤除甲醛。对，不是普通空气净化器的吸附，而是滤除，它能够有效分解吸附的甲醛，杜绝二次污染。那有小伙伴就问了，这个除甲醛它是不是花架子呢？那除一次得多久呢？我就举个例子，像20平米的卧室，它1个小时就能除醛一次，制冷制热和除醛同时进行，保证吹出来的风啊都是无醛风。既然是空调，那制冷制热的速度就是衡量它好坏的关键。那像有些空调夏天开半天不出冷风，人都快中暑了；冬天呢开10几分钟不出热风，那买回去不活受罪吗？当然这也不能全怪厂家，因为空调的制冷和制热流程啊是完全反着的。想让这2个功能在同一台空调里边都能正常运行，没办法，很多东西都要折中，性能上也只能妥协。要不说海尔工程师他打小就聪明的，研究出了可变分流技术，让冷媒的管道啊从固定的变成可调的啊，就像潮汐车道。再加上乐品技术啊，轻松做到15秒速冷，30秒速热。当然这些技术啊在上一代海尔劲爽里边就有了。海尔劲爽这个系列实力那是相当硬，这一代在升级了除甲醛的基础之上，冷热省电那是依然保持，不但省电32%，制冷制热效率还提升了50%，而且1.5匹的极限制热量就做到了6800瓦，和普通的2匹空调的额定制热量都差不多了。另外，作为空调自清洁的祖师爷，像5、6度高温除菌自清洁这些功能啊标配，还有3种清洁模式，你每周开一回，保证机器和吹出来的风啊都是干干净净的。不但空调病少了，而且每年洗空调的钱啊也省出来了。总结一下，如果你想买台既省电、制冷制热又快，还能除甲醛的空调，那海尔劲爽除醛空调可以放心抽，尤其是新房装修入住和有娃家庭，选空调就是它了。